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超欢乐的超萌滚滚秀。据说很多滚滚都是谷歌清奇万中无一的王者，而这些谷歌清奇的团子们个个都是经典表情包的创作者。本期节目就要小编双手奉上五大经典的滚滚表情包。我们的小可爱暖暖的小妹妹是一个欢乐淘气的孩子，但她的经典表情包可不是欢乐开心这么简单。看，奶爸来给你表演。哇，出现了！哇，又消失了！哇，好神奇的隐身术！给你玩吧。那不要玩，我要隐身了。所以经典之一应该是，我当时就震惊了。对了，除了表情可爱的引人注意，还有表情夸张有戏的让人忍俊不禁。我们的胖大海同学就是这样的伟大创作者，而大海最擅长的就是暗中观察。当然，作为熊组表情包创作的佼佼者，铁头妹妹冰华完全展示我们熊组的战斗力。爽，再来一次。不过冰华妹妹却想说，我超凶的。有激动的时候，就有无聊的时候。面对双十一血拼大减价，雅吉一摸兜好像没有钱，那可怎么办？小平头雅吉一样玩得很 happy。不过他想说，根本就停不下来。其实我们的小团子们也是表情包的有力创作者，不过最经典的还要说我们的喜豆小仔。妈妈，我喝饱了。不行，你必须喝。不要啊，放开我，简直不懂事。好了，今天到此为止。哼，你不喝我喝。哎呦喂，真的是服了。不过小仔的内心独白应该是，我翻你一个白眼。